大家好，我是越南阿丽。哎呦，从越南回来到现在，我一直嗓子疼，还有咳嗽。今天小李带我去医院输液了。小李要买饼回来了，买好了，走，走。这个是你的，你这个不辣。OK， 走，去医院。去医院。送医院吧。到医院了。看昨天这样。昨天的这样。前天。这是前天。不想输了。有一点点，没事了。还有点儿，还有点儿。哎呀，我饿死了。啊，吃饭去。吃饭去，走。哎，输液完了。输完了。现在去吃饭。去吃饭，走。好久了没有看见石头上的月球。好看。好看。对。还有一天啊，明天还继续吗？明天输一天，后天再输一上午，还要再输1天半。哇塞，就是一天早上一个小时对吧？对，差不多。回家做饭，做饭完了，等要7个小时，来医院，下午4点，到现在快8点了。接着输。哎，我天呐！太累了，走去吃饭。来，路上辛苦票，辛苦票，有点吧？快到什么球场？快要上北京了，嗓子快好了，你有点快不是？汉堡包来了。嗨，好吃。我们刚接气回来，咱们看它生多少大，哎呦，好多！这里的朋友说这个是第2锅了，哎呦，满满。谁买鸡蛋吗？我们卖。